昨天还没称呢，等算了，还不如打外头没？你咋晓得这里的？上次我捡菌子的时候，从这路过看到。这是没得人要的吗？嗯，对，没人要的。你确定？真的，不然都落了，你看没？这地上都快落很多。你打了好多了？啊，我还要吃，哎呀，莫讲了，肚皮有点痛。啊，我在那边先上个厕所。你跑远点啊！跑得远，这水那么舒服，走呀！走，搞快点，赶紧把他们吃完了。哪里吃得完啊？我们吃了那么久了。那么快？都还没开始吃，啊，还没开始吃啊？才洗好。我家军宝他吃了好多了。好，芒果多，哎，随便吃。我来口考。来。来你来芒果，我们一起吃饭。舅妈，你咋晓得这种好地方呢？他们告诉我的。在这太适合洗澡，就下洗澡没？小孩子不能下河洗澡，晓得没？等下吃了我带你去。你才是小孩子好没？我还你带。你们看过好像小孩子洗澡要有大人在旁边，晓得没？我来带你去。跟着我。我漏了，嘎输了，快点，我吃了嘞。哎，蓝莓你两个啊？蓝莓我没有了，但我吃了好多。快点，没了。啊，我现在跟着搞你了啊。好甜。就这可以啊。才可以，那下去可能才的。下子，现在没4秒钟，可以啊。这个可以啊。哎呀，好。嗯，好吃吧？我买的。你买的和你那关起来，这烤的好吃。这个辣椒好吃没？也是，但是辣椒好吃。对啊。对。多吃呀。再走，要是我住在这好了哦，一眼都下来洗澡，一眼都下来洗澡。你莫想了，走把垃圾捡了回去啊！喂，大爷，那大爷，大爷，这么多西瓜皮留起，回去给你弄个凉拌西瓜皮。哪上？